哥哥们，你看上句故事咱们讲到过，你看当时呢，这个翁少爷当时找了许多人呢，在这个停车场呢就将刘汉他们给打了，确实啊是吃了亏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方人多20多个人呢，刘汉这边啊一共加上他才5个人，所以说呢确实受了伤了。那你看随后啊，这边王凯山呢还不忘啊跟刘汉说："你记住了，在北京见着我以后，你给我低头走道，不准你抬头。"随后呢带人就走了。刘汉这边呢，他们也像上了医院了，因为呢多多少少都受点皮外伤。在医院里边，刘汉这边把电话直接打给自己的弟弟刘伟了，告诉刘伟："你现在马上带兄弟给我到这个北京来。"这个时候，刘维说："怎么了？"刘汉说："你别管怎么了，马上来就行了。"那你看，等到第二天中午的时候啊，这刘维带着一众兄弟就已经赶到北京了，直接呢就跟刘汉他们会合了。这个时候啊，刘汉说："给我找了个姓翁的。"那你看，随后通过秦辉啊，秦辉也知道了哦，这个人呢，这个怎么说呢？他跟这个恒通集团有关系，但并不知道啊他的电话。刘汉说："那行，我就去找恒通集团。"这个恒通集团呢，就在北京市朝阳区。那他当时呢，就来到朝阳区的恒通集团了。往这屋里边这么一进，当时呢，这几个工作人员一问："你们找谁？"这个时候，刘维二话没说，你看上去砰砰两枪，直接将两个工作人员呢，直接啊打到腿上，就给放倒了。这个时候，这小飞，也就是那天呢去打刘汉的小子，从楼上啊直接就下来了。"你妈谁呀？"刘维这边砰砰就一枪，直接打在楼梯上护栏上了，给小飞啊吓得蹭蹭往楼上跑。这边刘维带着唐宪兵的追啊，从这个啪啪就往上追。这个时候，恒通集团的老板张宏通也听见吵声了。你看从楼上啊跟小飞就往出走。这个时候刘维他们呢已经赶到了，而随后呢刘汉也来了。这个时候张宏通说："你们是谁呀？"刘维说："不管我们是谁，我找翁海山，啊，翁少爷不在这儿。"这个时候刘汉说："你让他出来。"说谁呢？说就指这个小飞。这个时候小飞说："刘汉怎么的？你还不服是不是？"刘维砰砰就一枪，也没有寻思刘维这么猛啊，敢直接就开枪啊！这一枪啊，可就打中小飞的大腿了，叭一下子给小飞就干翻了。这边张宏通一看："你们干啥呀？啊，不，你们要干啥？"刘汉说："马上把翁少爷给我叫回来啊，快点，行不行？要不然我他妈把你打死。"张宏通说："那行，你等着啊，我现在就打电话。"随后啊，张宏通把电话啊就打给啊这个翁少爷。翁少爷在外边正玩呢，翁少爷这边一接，喂。哎呀，翁少爷，你赶紧回来吧！你看呢，刘汉来找你了，刘汉来找我了，干啥呀？啊，你赶紧回来吧，有事儿。那行，你等着，我随后就回去。那你看呢，翁少爷当时带着两个随从啊，开车就往回走。刘汉他们在恒通集团的大厅里边就等着这个老姓翁的呢。姓翁的也是特别聪明。那你看到了集团门口之后啊，发现这个四川牌照的车呀停了10来辆，他知道那人呢肯定不能少来了，我这会回去肯定得吃亏，他就没回来。这个时候刘汉等了1个小时也不见人回来，这个时候这刘汉再一看不能再等了，再等这小飞淌血都他妈淌死了，对不对？那不行。刘汉看了看姓张的，你记住了哦，这个事儿咱俩没完，回来你告诉姓翁的，到时候我还得来找他。随后刘汉呢带人就走了，也是呢给他呀救小飞的一个机会。就这么的，当时这张宏通啊再次把电话打给翁海山，说你怎么不回来呢？翁海山说，我回去干啥呀？我回去送死吗？他带着那么多人，我怎么能回去？这个张宏通说，翁少爷，我找人。随后啊，他把电话打给自己谁的一个好朋友马三儿了。其实马三儿也对他爱答不理的，主要是他有2个钱能给马三哥花钱。马三哥这边直接就接了，哎，三哥呀，我这边被打了，你看你能不能帮个忙？马三这边一看，行啊，可以可以，那行，三哥啊，你赶紧过来吧，我跟他约个时间，到时候约好了我给你打电话，好吧？行。随后张宏通啊和刘汉呢就约定到明天晚上的7点，在这个哪儿呢？在北京的天上人间见一面。那你看这边啊，戴哥正好也看见了，戴哥说行，我也跟你去瞅一眼吧。这边马三当时啊跟家带带着呀5、60人，你直接就来到天上人间了。到这个天上人间，你看这边张宏通还跟刘汉吹牛逼呢，待会儿我找了人来，我要你命。哎，这边刘汉说："你找谁了？我告诉你啊，现在你可以走，或者给我跪下道个歉，我还能原谅你。我找的是北京大哥加代。"当时刘汉一看："你找的加代啊？你让加代来，我看看咋回事。"那你看随后啊，戴哥就来了。行，你等着。随后这边你看张宏通啊，出去把戴哥呀就领到这刘汉的房间了。戴哥这边一看，呀，刘总，哎呀，加代，我听说你是来找人揍我的。旁边马三哥一看，不是，你是跟刘总发生矛盾了，啊？贾大爷一看，你俩咋回事啊？我从中给你调解调解得了。这边你看，人家这刘汉说，本来这姓翁的小子，我今天是要他命的，看你来了，我就给你个面子，这事儿啊就这么算了。当时翁海山一看，这贾大爷挺好使啊，来了之后，刘汉秒怂，直接跟贾大爷说了，你让刘汉给我道歉。贾大爷这边瞅瞅姓翁的，不，你说啥？我给你钱，你让刘汉给我道歉？贾代说："你拿我当狗呢？不是，我给你钱，你给我干活。"你看，挥手啪嗒就一下子，贾代直接就打了翁海山一个嘴巴子。这一下子可坏事了。翁海山把这个事情啊，就跟自己的老爹说了，谁呢？翁宪昌。这翁宪昌可牛逼啊！当时啊，就找到了北京的一位老人来收拾贾代和刘汉，究竟找的谁呢？